在日本东北地区，冬天并不只有寒冷，在这个季节里，有灯光活动，也有许多祭典。从跨年前的倒数声开始，人们迎接新的一年，走进神社进行初詣，为未来祈愿。到了1月，烽火祭点亮夜空，把旧年的预守与牵挂一起送走。而到了节份，撒豆声此起彼落，象征驱邪迎福，也为冬天画下另一个重要的节点。在新年即将来临时，这里的人们会在门口挂上珠帘装饰。这不只是装饰而已，而是为了迎接年神，也象征把家里化成一个被守护的空间。这一天，多半的人会待在家里，和家人一起看 NHK 红白歌唱大战，慢慢迎接新的一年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米塔世界。现在是晚上11点多，快要到12点了。我们来到了离住宿比较近的寺庙，和在这里等待的人们一起迎接新的一年，也准备进行初詣。现在寺庙前已经可以看到不少人正在排队了。对日本来说，新年并不只是日历翻过一页，真正的新一年往往是从初一开始的。初一是一年之中第一次到神社或寺庙参拜，人们会在新年时向神明祈求平安与健康，为新的一年揭开序幕。这个习俗源自古代跨年守夜的传统，后来逐渐演变成在新年外出参拜的习惯。因此，很多人会在跨年倒数结束后，立刻前往神社，在0点过后完成第一拜，象征新年的真正开始。初一比起参拜，更像是人们向过去告别并迎接新一年的方式。到了1月中旬，东北地区就会迎来烽火祭。在这一天，可以看到许多人带着旧玉手、门松、注连绳、玉札、破魔石，甚至是达摩，来到寺庙或神社。这些陪伴大家走过上一年的守护物，也会在烽火祭中被一一送走。烽火祭的起源和日本的新年信仰有很深的关系。在日本的传统信仰中，人们相信年神会在新年期间降临，暂时寄宿在门松、注连绳与各种守护物之中，为新的一年带来祝福。随着新年的结束，烽火祭便成为送别年神的重要仪式，象征一年守护的圆满完成。而在烽火祭中焚烧的玉手与玉札等，
并不是失去作用，而是完成了一整年的守护后，被正式送回神社或者寺庙。因此，在烽火祭之后，很多人也会重新购买新的御守或破魔石等，为接下来的一年迎接新的守护，重新开始。说到仙台的烽火祭，最令人印象深刻的就是裸参拜。裸参拜是身穿白色传统服装，几乎赤脚，在严寒的夜晚前往神社参拜的仪式。每年都有多达数千名参拜者，为了迎向这道浴火神，所以参拜者都会头绑白色头巾，腰缠白布，口中含着称为函纸的纸张，右手持针，左手提灯，前往各大神社进行参拜仪式，场面十分壮观。据说只要能忍耐寒冷，就能洗去身心的杂念，为新的一年祈求无病消灾，家内平安。这项祭典由大崎八幡宫举办，作为宫城县内各地烽火祭的原型，于平成17年被指定为仙台市的无形民俗文化财。来到了2月，最令人期待的就是节分祭了。节分象征着季节的交替，也代表冬天即将结束，新的季节即将到来。节分最具代表性的习俗就是撒豆，人们会一边撒豆，一边喊着“おみをそど，福は无己”，把象征厄运与不安的鬼赶走，同时迎接福气进入家中。这个习俗源自古代的驱邪信仰，人们相信在季节交换时，邪气特别容易进入，因此需要透过仪式来净化空间。撒完豆之后，很多人也会吃下象征年龄树的福豆，祈求新的一年能够平安健康。另外，在节分这一天，还有一个很重要的习俗，就是吃惠方卷。惠方卷是一条不切开的寿司卷，象征福气不中断。吃的时候会面向今年的吉方，一边默默许愿，一边安静地把惠方卷吃完。据说在这个过程中不能说话，代表专心把一整年的好运与福气一口一口地迎接进来。大家知道今年的吉方是哪里吗？从跨年的倒数声开始，到初一的第一排，再到烽火祭与节分，日本的冬天其实一直都很热闹。这些祭典看起来各不相同，却都围绕着同一件事，那就是向过去告别，为接下来的时间做好准备。透过参拜、焚烧与仪式，人们一边整理心情，一边迎接新的季节。
这其实也反映出冬天并不只是寒冷的季节，而是一段充满转换与祝福的时光。你们今年的冬天又是怎么过的呢？欢迎在下面留言分享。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了，感谢大家的观看。